爱吃面的姑娘们来张口说啊，这看着也太香了，13块钱，14块钱，吃的香喷喷，是吧？这顿饭还行，不用再另外点肉，不用另外再点菜了，啥都有了，得死点，得死点，你们听得懂吗？好香呀，家人们！你这啥菜？我这是猫猫狗狗电台的，那这玩儿的。咱们就是说，一看这绿豆馅饼后面排了这么多人，就知道这是大名鼎鼎的钟楼小区了吧？今天不吃这个绿豆馅饼，咱们去吃一个面。go！这家面藏得很深，一般人找不着，在小区的头。哦，名字就叫小区北门张记小吃店。这会儿能吃吗，老板？可以。要个辣条子，油泼加臊子3合1。大份几根，小份几根。盆子上，我要吃盆子的。啥都要了。都要。阿姨跟叔叔，你看跟小区的人聊天一样，边煮面边聊天，很有生活氛围。我可爱听叔叔阿姨聊天。听说阿姨好像儿子嘛女儿把房买了，是办。阿姨是个儿子还是女儿？一儿一女。活神仙着。我没听错。多大嘛？呀，那阿姨现在年轻很。好家伙，看这素食，劳动使人年轻。饭前喝个西梅汁，跟阿姨唠个嗑，3次活神仙。没人，14块钱一碗，这么多肉臊子，你们觉得合不合适？觉得合适来打合适。然后西红柿鸡蛋，还有油泼辣子，还有青菜椒，上海的就是椒。好香啊！好久没有吃面了呀。我觉得肉挺惊人的哦，好多面馆其实3合1，但是肉就只给肉酱，它这是大块的肉，是真正的大块肉。自己切的肉。阿姨这房子贵不？3000多钱1个月。也不便宜。回头客啊，老顾客在这吃，新客估计新包。你这去里怪味的。刚刚唠嗑的时候就应该把蒜剥一批，一唠嗑把剥蒜这个事儿给忘了。做好了。好香啊！蒜好辣，蒜辣的我脸都红了。蒜把我牙根拉住了。你是哪里蒜吗？网上买的，谁家网上买的蒜这么辣？今天点的这是棍棍面，棍棍面有劲儿，宽面软和，棍棍面筋道。阿姨们给我加2把，都是一勺子下吃这么多啊，多好点。很朴实。阿姨说的意思是，咱这环境不好，地方小，就是靠东西，靠实在，是吧？这个面馆就像妈妈味儿，我拿个皮筋儿，这头发这正好多年没有解除封印，可制冷了，但是它有劲儿的同时它煮熟了，没有硬新鲜，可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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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阿姨泼油的那个地方放的还挺有意思，放到底下，你看空间小，这是1张桌子2张桌子，里面能坐3、4个人。我对肉臊子不是很感冒，但我觉得这个肉臊子真值。这你要是附近玩，或者附近工作的，13块钱，14块钱，吃的香喷喷，是吧？这从头吃到尾，我跟你说，越往底下越香，越往底下越香，越底下酱越多。我吃的很埋汰，对，喝个面汤顺顺子。OK， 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小不小别忘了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刚好饭后来一个益生菌，吃这么一大碗面，好家伙！哎，你们那儿的面用啥装的？基本上都是碗吧？但是西安地道的街边小店都是用的不锈钢盆来装面，看着贼香，贼有食欲，是吧？